互帮人寿保险陈盈英经理，请。大家好。好。非常感动啊，能够在一年之内能够有这么说长有长，说短有短，是因为他们只是一年，只是在一年，不知道他们办了多少场活动吗？将近40场，你可以回想一下，几乎差不多一个礼拜就要办将近一场。这种心，这种精神，很让人家共鸣，而且很让人家感动。其实我们在讲爱心，嘴巴说的，实际上做的是差距很大，对不对？他付出行动，然后我看到他们的活动的内容啊，哇，就是跳舞，就是变魔术，就是唱手带动。你觉得那个是一天是两天造成的吗？不是，罗马不是一天造成的。你像他们要花多少时间去排练、去编剧，然后去把那个活动从头到尾做一个很美好的结束。我相信他们的苦心真的是让人家，真的让人家非常佩服。所以在此，我们非常的用热烈掌声来谢谢我们这些工作伙伴，好不好？希望说大家如果有感觉，我也很想这么做，那么可不可以来加入我们的志工，或者来加入我们当我们的固定的捐款人也好，或者是你想，我想为这个社会、这个国家贡献一点你的心力，为时不晚，现在就可以报名。那报名就在门口，就是我临时想到，不知道他们有没有想，那我们再次谢谢他们，预祝他们能够。